到了立冬，北方很多地方气温已经是个位数甚至更低，很多地方陆陆续续开始供暖了。暖气对北方人来说是冬天必不可少的保命法宝，但是暖气在给人提供温暖的同时，也带来了许多麻烦。在秋冬天气本身就干燥的情况下，因为天气寒冷，许多家庭整天门窗紧闭，室内空气不流通，灰尘多，加上暖气、空调等取暖设施，把室内温度升得很高，很多人在室内会感到特别地干燥，产生干咳、嗓子痛、皮肤干、头晕、胸闷等症状，被人们称为暖气病。而且这种室内环境让病菌更容易滋生和传播，当家里出现了感冒生病的人，很可能会导致全家遭殃，使呼吸道疾病的发病率猛增。暖气病还会对身体许多方面造成损害。首先，干燥是肌肤的致命杀手，人的体感相对湿度最舒适的是 50% 左右。当空气湿度低于 40%， 再加上室内空气污染比较严重的时候，不仅容易发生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等呼吸道疾病，还会加速体内水分流失，使机体纤维失去韧性而导致断裂，从而形成无法恢复的皱纹。所以爱美的女性朋友就需要时时刻刻注意补水，感到干燥的时候洗把脸或者喷一些喷雾，最重要的还是要多喝水。其次，对于老人来说，不止寒冷会危害心血管健康，暖气太热带来的干燥也会使人身体的水分大量流失，使人的血液粘稠度增加，会对老年人脆弱的心血管功能造成很大的压力，容易产生冠心病、脑卒中等心血管疾病。家里有老人的家庭，可以在供暖后开着加湿器，注意通风，或者在家里放上一盆水，对调节室内湿度也是很有效的。此外，室内干燥加上需要长时间大量用眼的上班族，很容易在这个季节患上干眼症，或者使病情加重。建议大家注意休息，多吃一些维生素 A 含量丰富的蔬菜水果，最好不要戴隐形眼镜，不要依赖于滴眼液。滴眼液如果使用不当，有可能会增加眼部干涩的情况。总之，大家在干燥的室内要注意定期通风，可以适当使用加湿器，让室内湿度保持在 50% 左右，还要多喝水，多吃新鲜果蔬，可以经常做一些粥、汤类食物，既暖胃又补水。参考来源：喜欢这篇文章吗？立刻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波浪符 Let's block its why。